收看《晋级的台湾》，我是世珍，带您来看平凡人的精彩人生。今天的节目将带您来看高雄市政府农业局打造的农业天地，层层把关，让您吃得健康无疑虑。北台湾百年的淡蓝古道，隐藏版的市集餐厅，汇集人气，闻香而来。台北市松山的米其林海鲜台菜餐厅，用料实在，料理细腻，创业才3年哦，就获得米其林必比登推荐。近年来，食安意识抬头，高雄市政府农业局就积极打造安全农业城市。从一开始的农作物耕种到施肥，首创植物医生进驻到产地，直接为高雄农友快速解决疑难杂症，还建立了完整的产销履历制度，也设立农业资材站、绿色友善餐厅及有机微风市集等。借由一层层的把关及监督，让民众都能吃得健康又安心。现在就透过我们的镜头，一块来了解。茄子，我们高雄在地的，对农友做的。茄子配咖喱，这是印度家常菜。来自印度的老板迪利以天然食材纯手工制作料理，金黄色的浓郁香气，健康又美味。他坚持每样食材都要用高雄在地小农种植的有机蔬果，认同高雄市政府农业局的安全农业政策，还因此获得绿色友善餐厅的认证。一些人想要吃无毒的无农药的东西的时候啊，他想要找这一种地方，他们就觉得很安心这里来吃。加入少许的油，另一道干炒茄子，保留了食材新鲜的嫩度，用香料提味，炒到微微焦香，就可以品尝到茄子最原始软嫩的鲜甜味。老板迪利来台20年了，在高雄开业9年，秉持将安全食材直接送到餐桌的理念，加入高雄绿色友善餐厅的行列。绿色友善餐厅哈，我们是委托高雄餐旅大学来帮我们做6大指标的一个评鉴工作，包括能源节省、环境保护、绿色安心饮食、绿色采购、永续经营跟安全卫生等6大项。我们目前全高雄市有45家餐厅通过验证。由产官学3方评鉴，为消费者严格把关。高雄市农业局推广安全农业，从一开始农作物耕种时期就有完整规划。喂，你好。你的田在哪边啊？我们跟你约在田里去看那个作物。只要一通电话，高雄农业技术服务团队就能跟农友直接约在田里诊断辅导。嘿，那个有个疫病的，像你这个，你看正在生长的肉生长丝，还是挺的。对啊，它虽然开始有些萎缩，可是应该会慢慢的恢复。这天正值茄子采收时期，但连日大雨造成农作物受损，由专家学者及植物医师组成的技术服务团队直接到现场访视，为农友解决疑难杂症。借于我们专业知识的介入，然后能够让实习植物医生能够更快速的成长，然后他能够在适度的培训制度下，能够为农民提供一个及时的服务，还有一个客制化的处方间，而且更重要的就是他能够评估药效，达到减低农药用量的一个目的。它这个区域哈，有个地方要稍微注意一下，因为它在进水之后哈，对，那从这边过来，它的根系在开的时候，因为进到水不是很好。因地制宜，我们会开出一个对它适合的一个防治方法，还有栽培建议。那对农民来讲，他就可以更知道说他栽培方面要怎么改善，才可以获得很好的产量。在田间的日子里，每天都是挑战。来自台大植物病理及微生物研究所毕业的高佩玲，是第一位进驻高雄美农的植物医师，总是接触第一线，做整合性的防治建议，让农民很有感。好的就是说，我们不必一下子买那么多药来防治它，因为以前我们不知道病菌是什么，植物医生之后他们会来看那是什么病菌，打什么药，对农民来讲都真的帮助蛮大的了。高雄市政府是全国第一个愿意投入预算在我们的农业技术服务团上面，那这个技术服务团是专门是针对我们种植高风险性连续采收农作物的农民来加以辅导。
除了高雄市政府农业局的农业技术服务团队会到场辅导农民外，为了强化农业安全，推动高雄市农产品取得三张 EQ 的验证，农业局人员也会不定时到田间采集抽验。哎，肖班长，我们今天要做农药残留抽验。好。我们采样的样本大概会采样1公斤，然后我们每一次采样都会换一双新的手套，就避免污染。哎，班长，我采好了。来这边，要给你签名。那我先把样品放进去。主要为食安把关，除了田间、集货场、批发市场，甚至到学校午餐都有。因为高雄的农作物不止在地会使用，更会行销到全国，因此高雄市政府农业局积极打造这座安全农业城市。食物安全其实是目前人们在日常生活中非常重要的一环。那谈到食物安全，就必须谈到安全农业。那安全农业其实在我们市政府非常希望能够加强我们生产者的一个责任，那我们也一直希望能够让我们的农产品可以溯源，从产地到餐桌做一条龙式的一个层层把关。农业局人员确保农产品安全及品质，另一方面负责辅导农民的植物医师则会将疑似找到病虫害的样本带回植物诊所检验。区绿色农业资材中心设有实验室，植物医师平常就是驻守在这，提供专业服务。我们有时候要帮他辨认说，这到底是病的问题还是虫的问题？我们在105年哈，我们其实高雄市政府也是全国第一个导入实习植物医生制度的一个县市政府哈。那我们一年大概会服务大概将近500多位的农民，那也会有400多公顷的一个服务的量能哈。无论是农民拿样本来，还是亲自到田间诊断，植物医生都以最快最准确的方式协助农民改善病虫害问题，甚至能立即诊断开药方，到一旁的资材站直接拿到药物制剂或肥料。我们这边比较多是其中有一类是有机质的肥料，对，然后我们会建议农民在打田的时候就先可以跟着你的肥一起打进去，就可以改善你的土壤的性状，你一些微量元素比较容易抓得到。那再就是像我们有一些微生物的制剂，顾名思义就是我们让这些微生物去帮我们做防治病虫害的问题。宛如超市的规格，网罗上百种非化学性农药跟肥料，现场还设立类似速食店得来速服务，不用下车就能直接购买。来36。等待专人把肥料堆上车，就能轻松把货载走，让农友直呼很方便。另一方面，市府农业局也积极辅导农民做产销履历验证。满载蔬果的货车停满各个出货口，这里是高雄燕巢农会的集货中心，有名的燕巢芭乐就是出自这。东边有泥火山，得天独厚的地理环境，让这里的芭乐吃起来微酸带甜，很受消费者欢迎，也是全台最大芭乐产区。做到目前为止哈，我们产销履历的班别哈有10班呢，面积达到240公顷左右，全高雄市，甚至全国，芭乐的产销履历的面积、人数、数量都是最大的。规模之大，从一开始的分级途径就是大工程。当天现摘芭乐，一箱一箱往这里运送。只见工作人员先目测，看外观、形状、色泽、成熟度有没有达到一般要求，没问题再检测有无病虫害，送到分级选果机，依照比重分为6种规格，按照等级分装后，就剩最后这一步。配上产销履历的标签，这样就算一个检视整个过程都完成的过动作了，就等到它的装箱。贴上标章，等同于这些芭乐有了身份证，代表有产销履历验证过，都可以回溯源头。对农友而言，也能提高收益。
这个是时代的趋势啦。你产销履历不做的话，我外面的通路商你根本没办法跟他们配合。啊，今天这是帝王啊，是竹啊，啊，包袋，你拿了多少，然后你缴交了多少啊，大约可以看出你这个人你的妥善率是多少，然后确保你的利益会增加。身为有60位班员的产销班班长黄金坤，做产销履历相当尽心。而为了降低农业生产成本，农会也推广实施共选共计销售制度。从小分子各个单独团体变成整个团体，等于类似说我们在讲的团结力量大一样。那我们共选共计的目的就是要求，不止这一班的规格一样，所有我们的产销班规格都要一致。对于盛产期的芭乐，也巧妙运用搭配绿茶或是甘梅，做成口味独特的饮品，在卖场通路贩售。除了芭乐，近年来高雄市农产品致力推广产销履历也有成效。110年时通过的验证农户，相较101年成长16倍。而高雄安全农业的范畴还包含了有机农产品。金黄色的稻谷倾泻而下，站在机器旁的是出身稻米世家第四代的陈义宏。当年看着父母亲年纪渐长，毅然决然辞掉工作，返乡投入耕作有机稻米。这里面就是我们每次收割完的时候，会先把稻谷把它冰冷藏冰在这个里面，然后早期是用人工堆叠的，那现在都是用太空包。稻谷得用低温储藏方式保持鲜度，熟练的操作机器，这一颗颗浑圆白透的稻米是陈义宏努力的成果。从栽种、采收、碾制到包装，什么都难不倒他。还会自制许多有机米的副食品，每个周末一早直接拿到微风市集贩售。就得一般以后，好，谢谢。这边红菇贵，红菇贵两袋。还没来得及摆好商品，客人早已大排长龙。只见他两只手停不下来，忙贩售边擦汗珠。台面上的擦柜、藕桂挑等食品一下就被扫空。从一开始加入到后续销售，微风市集以照顾农民、社区、社福团体为出发点，打造出友善环境。在销售的过程中，可以让更多消费者知道说，我们这些农民的辛苦的栽种的过程是安全的、有机的、无毒的。然后再来就是交朋友的心态，主要是说哦，我们卖东西，然后他们吃得安全、吃得健康，然后他们就回来继续销售我们的东西，这是最主要的一个因素。这里贩售的是无毒有机产品，不管对环境还是对人都是正的循环。高市府在这些年的推广下也有了成效。我们辅导他已经今年已经迈入第14年哈，而微风市集现在是全国最大的一个有机市集，希望能够建立一个市民跟农民可以互动一个平台。微风市集它透过这样的一个模式，然后可以帮助在地的一些小农去发展他们的一个农产品，然后发展他们的一个事业，我觉得是一个很棒的方式。我是觉得不错，我觉得现在吃健康，现在现代人最喜欢就是这个样子。绿色消费平台受民众认同，不少绿色友善餐厅也会直接在这买卖食材，在那边找到的东西会更多，更安心，然后甚至说它的可能性更多了。10多年厨艺经验的蔡义达擅长法式料理，跟高雄在地农友配合，这季推出的是将高雄产的长江豆巧妙融合在法式餐点中，就是去腌它，然后让它自行发酵，那看看可以创造出一些火花。像是这道法式传统料理，就是运用自制酸豇豆，加入芥末籽、蛋黄等配料调味牛肉，最后放上芝麻叶跟面包脆片，口感丰富有层次。还有用爆香的蒜头、酸豇豆，撒上大量起司粉的手工蝴蝶面，以及用自制慕斯、番红花、蒜味、蛋黄酱调味的酸豇豆海鲜汤，都是在地蔬果跟异国风味完美融合的最佳代表。在高雄市政府
很极力推的状况下，因为大家更认识这个，然后对自己吃的会更去重视。那以前是以价格会去分，但是后来因为这样推广之后，大家会想，哎，那安全的同时之下，那餐厅的理念又是对的。落实绿色饮食生活，农友开心生产安全农产品，也能让餐厅放心制作美味料理。就连甜点芭乐蛋糕也用的是在地的。我们用大树这边的土芭乐，它的香气呀、啊，它的甘甜呢、啊，对，它是让大家很记忆深刻的东西，是会让哇哦的那种感觉。绿色友善餐厅促使农产品从生产贩售到食用形成一个安全网络。高师傅也将在地食材直接融入教案教学。他们也没有看过这个东西，然后我们在松土的时候就把这些东西挖出来之后，他们就会觉得很稀奇。我们从107年哈，我们开始希望我们把食农教育能够导入我们的校园，好，所以我们跟我们的国小还有我们的幼稚园有合作，培训了41位种子农夫，我们可以直接来跟我们学校来合作，提供我们的一个农业的一个相关知识。由农夫到校导入食农教育，拉近小朋友跟蔬菜间的距离，课程丰富有趣。高师傅推广安全农业，强化溯源管理，加强生产责任，落实农药减半，每个环节环环相扣，也在消费端提供多元销售通路，从产地到餐桌一条龙式政策，为食安层层把关，建造民众最安心环境。